我们会有几个题目来让各位参赛的选手来做回答。那我们就一题一题开始喽。好，我们第一题，好，现行综合所得税报税的扣除的项目跟金额，您觉得是否合理？如果你觉得合理的话，请举 yes； 如果觉得不合理的话，请举 no。如果你想发言的话，请你踊跃的举 Q 哦。那在这边的话，也是要跟各位说一下叮咛跟提醒哈，因为我们每个人在每年5月的时候，必须要去申报综合所得税。那我们在申报综合所得税是可以扣除掉一些必要的成本啦，所以我们会有所谓的扣除额跟免税额。可是其实有一些扣除额的部分，我们有上限限制，也不晓得大家知不知道。就很像说，今天我们如果要去租房子，那不是有租金的支出吗？那是可以扣掉。可是你租金支出是可以全额扣吗？不尽然哦，每年上限12万呢。所以你如果租的房子是1个月哦，就假如说你租房子1个月是超过1万元以上，多余的部分你要自己吸收，你不能够去列报成本的。还有像是什么，像是子女的教育费只有25000元呢，大家都知道吧？现在大学学费这么贵，1年只能够算25000元的学费。那一般家长如果说他生2个小孩，total加起来可能光小孩子的学费就要20万的话，那他是不是在2万5以外的部分，他都没有办法去扣除呢？好，所以我们这个问题，请各位参赛者举牌。哇哦，清一色哎！那我想请12号的江淼，你回答。就按一下那个 button。好，就各位参赛者，我们在桌面上好跟各位介绍一下，我们这边有一个按键钮。好，那您发言的时候呢，您的麦克风它会呈现红色的状态，那就代表您可以发言了。我对大部分的项目及金额上限是不认同的，甚至我认为这个列举扣除额的制度也是不对的。以刚刚那个主持人讲的房屋租金支出为例的话，一年一户12万，如果一户人家因为工作或其他原因而分隔两地的时候，12万真的不够租2间房间。然后，如果以那个捐赠为例的话，若不设上限，那些质疑政府行政效率的人，可能宁可把他们的钱捐给慈善团体，也不愿意缴半毛钱。这种零星的税事支出啊，无疑只是在增加行政上的繁琐。若以人民基本生活费加以考量的话，应该是要思考综合所得税税制当中的免税额制度是否有反映出一般大众的生活水准，这才是重点。目前免税额一个人是8万2，但是就我个人而言，我一年要花掉家里15万，甚至更多。我只是学生而已，更别说一般受薪阶级，可能还有车贷、房贷之类的东西。综合以上观点，我认为财政部应该设法扩大税基，降低税率，特别是简化税制，而非挖东墙补西墙。谢谢大家。很好哎，很有经验的能力，而且哈，其实刚刚家长点到一个重点，不晓得各位有没有听出来？它其实是与我们现实生活中的支出落差很大的。如果说这个落差只是些微的话，或许我们大家可能还不会那么斤斤计较嘛，对不对？落差那么大，感觉好像我们的法律规定不食人间烟火耶。我们需要这样的法令吗？是不是有改革的必要？可能这个是需要我们思考的一点哦。那有没有其他的参赛者也想要 cue 我想发言啊？有2号阿佳。就是我想要提出的是，就是最近新闻有说，就是对婴儿税的那个部分，然后它是就是2岁到5岁，然后会给予就是部分的就是扣除税，但是就是因为我们如果再过几年可能要面临就是结婚生小孩的问题，然后如果政府没有办法就是给予我们多一点保障的话，这样子我们可能也就是没有办法去生小孩，也会怕会养不起小孩，因为小孩的支出其实是很大的。然后就是现在有少子化的那个趋势，然后如果国力要强盛的话，一定要就是生产力要足够，生产力足够才会有竞争力。但是如果政府不给我们就是足够的就是支持的话，那我们就是不敢生小孩，不敢生小孩，国力就是没有办法再更强一点。然后我认为是，如果上限是一定要的，但是就是可以根据那个物价的波动，然后来适时的调整。这样子，如果物价波动，但是没有调整上限的话，那人民实质的所得其实是就是会降低的，然后还要付那么多的钱，然后
我觉得是对人民的赋税人权是没有保障的。以上是我的想法，谢谢。我讲得非常的棒，因为我们在台湾现在人口出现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人口急速的老化，然后台湾现在生育率是全世界最低的。好像之前有统计，我们是老化第1名的。而且我们现在是生育率是全世界最低，所以说非常的糟糕。以后台湾会变成一个老人国家，都没有年轻人。所以其实税制人权这个议题真的很重要哎。你看，它不是只有赋税，它不是只有纳税，它并不是只有国家财政的问题，还影响到国家整体的生育率。会影响到国力，还有整个国家。对，这个环节层面非常广大。刚刚阿佳点出来那个问题，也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他一个小孩子1年只补助2万5，是啊，连刚好差不多如果小孩子要让人家带24小时的话，大概只够付1个月的保姆费而已。他谁敢生小孩？对啊，大家1年是12个月，可不是1个月而已。对啊，其他12个月那个小孩要自己泡牛奶，自己自己换尿布，对，没错，靠自己。因为没有保姆费可以付。这个问题实在太严重了。好，那我们就针对这个议题还有没有？对，还有没有其他人要提问？小安。就我觉得刚刚同学们都讲得很好，然后我想要再讲一个我的想法是，关于宪法上保障人民的财产权，但是这个题目其实有提到，就说其实现在那个上限限制比人民的基本生活消费还要低，那其实是另外一方面侵害了宪法上保障人民的生存权。那人的生命生存是一切的最基本的价值，它最基本的门槛就是要能够有温饱，然后有地方可以住。但如果这一点的权利它都被侵害了，那不用再去谈论什么自由权、财产权，因为生存权是它最基本的一个基础。那我觉得这样子的一个制度是相当一个不合理的部分，因为国家应该是提供人民保障，然后站在为人民着想的福利。那这样子的一个制度其实是很需要改善的。谢谢大家。但是刚刚那个小安的发言其实有touch到我的心里耶。没错。因为我觉得我们人最终的要追求的一个核心价值就是基本人权。这是我们最终的一个基本价值。我想，我们不论到任何一个地方，还是讨论任何一个层面的议题，我们最主要的就是要的那个基本价值。那其实我们今天你会发现到说，其实赋税它反映的基本价值，其实包含的层面还蛮广的。就像刚刚小安有讲到的那个财产权保障，它是一个非常基本权核心领域。那我觉得在这个部分的话，那的确，其实我们大家的思辨的能力，我是发现到我们现在的大专校学生的思维能力真的都非常强。没错，好，接下来我们进行到第2题哈。